好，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我要介绍的功能是线架构路径的矩阵洗消。那矩阵顾名思义就是将两个图形矩阵在一起嘛。各位学到矩阵有两种，第一个就是那个线架构，第一个就是实体的矩阵，第二个就是曲面的矩阵，那第三个就是线架构切削的矩阵。那三个矩阵的点选方式是一模一样的。那至于要怎么点选呢？在这边为各位做解释。好，那接下来我们第一个要选择它的素材，素材一样我们就使用边界盒。那使用边界盒打勾，最后例轴我们给它输入一下20。好，那确定这是我们要的之后呢，我们就要使用矩阵了。线架构矩阵嘛，点选下去打叉，接下来它会要求你定义两个外形，我们就选择第一个，然后第二个。好，那它那个矩阵的方向串联方向要正确哦，这地方非常的重要。好，打勾之后再选择新的道具，先选择球刀，然后它的参数先大概设定一下，因为重点我们还是要看它的矩阵参数是怎么样。好，这时候他问你它的引导方向跟截断方向。好，那引导方向的话，它会跟着底部这样子慢慢这样子切起来。那截断方向它就是根据旁边这样子做，就很像是放射线架构。好，截断方向各位可以想成放射线架构，引导方向也可以想成等高外形。好，那这时候呢，其实这两个也可以调换，要根据各位的点法怎么样点。好，那最后的话，切削方式的话有很多种，但是好，这地方输入掉了。它有5种，但是我是建议用双向就可以了。好，用单向或是环切啊。好，这两个的话都有它的问题在。那5轴的话，因为我们家楼下的机床并不是用5轴，所以这3个我其实完全不用去探讨。好，那这时候呢，育儿量的话，各位也可以选择要不要去做保留。最后，安全高度非常的重要。那在上一个昆式切削的时候，有跟各位提到安全高度的问题。这时候安全高度你一定要比弓线高度还要高。那刀具补正位置，我们可以看它的位置怎么样，然后再去做更正。那一开始呢，我们要看它的切削方式对不对嘛？这时候我们都输入2，让它大一点，它这样子切比较快。好 ，OK， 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在图形外，它这样是对的。这时候我们再去验证看看它的切削方式对不对。有没有发现它道具路线位置就是跟我去点选这个图形的位置一模一样？这就是它矩阵的方向的位置。那它这样子切的话，是做类似放射线的架构。好，那这时候图形做出来其实不是很漂亮。那只要你把它改成截断方向，就让它变成等高外形。刚才我已经为各位说过，就是说当你会根据你的点法的不同，它的位置会根据你点法的不同而做改变。那因为它跟昆式洗削点法是不一样的，所以它最后它的切削位置会不一样，所以跟我刚才讲的会完全相反。确定一下它是不是在图形外。那是的话之后呢，它的点方向正确后，就把它输入 0.5， 这下面输入 0.5。
这时候它会跟你说有过切的点，不过没有关系，因为它图形的话，你在做的时候，它有一些地方会重复嘛。当你在做曲面的时候，都会发现这个问题。那这时候它就会产生稍微过切性，这地方其实不用去理它，没有关系。好，这样子各位有没有发现，其实它很像人高外形？好，那外面这个部分哦，请记得各位做完不要太开心，要把外面这个部分，首先我们要先用那个2D 的挖槽去把它挖槽掉。所以教了这么多形架构路径，各位有没有发现，它其实刀具在跑的方式就是它曲面在生成的方式。所以线架构路径它比较适合做比较简单的图形。当你在做复杂图形的时候呢，各位可以发现它会因为线的关系，变成说这个弓箭其实最后它其实不漂亮。如果它直接切曲面的话，这些线其实我们看不到，因为呢，曲面的话它是平滑的，它不是像这样子是一条线一条线这样子起来。所以这个地方很重要。好，那最后这就是切削完图形，最后就是长这个样子，并且呢，刀子它也有按到了安全高度之外。那以上这个就是举升线架构路径的最后一个功能，举升洗削。好，那我的讲解就到这里结束。